姐，不好了，菲菲姐那出大事了！怎么了？我在直播上看见无名了，菲菲姐请了茶苏大师来给小姨诊治，无名也去了，但是被菲菲姐的经纪人赶走了。这个经纪人真是有眼无珠。就是说，不过茶苏大师也是一个大师，就是不知道能不能治愈小姨。对不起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我们过去看看。好。和我上次看的不太一样，刑伤入命。蒋菲菲和她妈妈身上都有问题，和她妈都有问题啊。茶大师，请你无论如何要治好我妈妈，对此我愿意付出任何代价。放心吧，茶大师治愈的疑难杂症难以计数，圈内好多大腕都依仗他。你妈妈的情况很不乐观。怎么了，大师？哇，菲姐，大师好厉害！明哥，这老头有点东西啊。嘿，他几斤几两啊？暂时还看不出来。妈，我妈怎么了？你跟我到房间里，我有事要跟你单独说。天机不可泄露。我靠，还天机不可泄露？这13装的可以啊。你母亲身上的怪病，真正的根源在你身上。怎么可能啊？怎么会在我身上？我刚才在你母亲身上感受到了子母蛊虫的气息。蛊虫是寄生虫吗？但我妈妈做了很多检查，也没查出来啊。这个蛊虫啊，是寄生在人体血肉之中，而且会到处流窜。你用造影的方法很难。你母亲体内应该是子虫，而母虫，我认为在你的体内。我和我妈身上怎么会有蛊虫？这太匪夷所思了。你是大明星，遭人暗算，这都很正常。类似的事情我之前也解决过，那个人的腕比你还大呢。但是他是谁我就不说了，这毕竟涉及到个人隐私。只要将蛊虫抓出来，就能治好我妈妈。当然了。那太好了，大师，请你出手为我妈妈驱除蛊虫。这驱除蛊虫我是手到擒来，但是有个地方却十分的棘手啊。大师，只要能救我妈妈，付出任何代价我都愿意。这里是1000万。你认为我会缺钱吗？想要把你母亲体内的子虫取出的话，首先是需要把你体内的母蛊取出，不然的话，你母亲会有性命之忧啊。那我该怎么做？这母蛊喜阳，须得将阳龙入体，引出母蛊，在阳龙出体的瞬间，闪电出手，控制住母蛊，不要再让它回到你的体内。大师，你说的阳龙，不会是……不错，不用讳疾忌医。啊，方法我已经告诉你了，你可以找一个中意的男子。啊，当然，一般男人很难控制住蛊虫。如果母蛊再回到你体内，那子虫和你母亲的命就都保不住了。所以你一定要慎重，慎重再慎重。那就没有别的法子吗？这是唯一的法子了。大师，我再去做一个全面检查。你不信我？我没有不相信。没有多余的时间了，你母亲拖不起了。哎，这样，
子母骨连心，我证明给你看。你把手伸出来。阿爷，快去看看你母亲，快去呀！我陪你。让开！妈，你怎么了？别拍了！菲菲，这是跟大师谈好的条件，不能不拍。大师，求求你救救我妈妈！救得了一时，救不了一世啊！这个香有暂时压制蛊虫的作用，但是你妈妈的情况很不乐观，你需要尽快做决定。天哪，这也太神奇了！看到没，大师出手立竿见影，刚才只是治疗中的小波折。菲菲啊，现在知道谁是真神了吧？那无名就是个垃圾。大师，我只有和你才能控制住蛊虫吗？这个世界上的确只有我才行。当然，你不愿意，其实我也不愿意，因为不能为了治病救人就把我自己牺牲了，我也没有这么高尚嘛。我看还是算了吧。二长，带好东西，那我们先告辞了。明哥，这老头要干嘛？他蒋菲菲要和他干嘛？他还装上了。能随意掌握患者的状态，这老头是个用蛊高手啊！不是他明明能治，他还在这里搞东搞西的，这不是把人搞崩溃吗？很简单，他想借此掌控蒋菲菲。这太猥琐了吧！那明哥，这事咱们可不能不管啊，这不能让我的女生被他给亵渎了。明哥，你想想办法。等一下，大师，蒋小姐，你还有何指教啊？我还想再和您单独确认一下细节。医者父母心啊。那我们就在房间里谈细节，但是这次不能有任何闲杂人等，不允许任何人搅扰了清静。大师，我想清楚了，没有什么比生命更重要，我妈妈的命也比什么都重要，求你为我们结果。你真的想好了？这件事绝非儿戏，一旦开始，再无反悔的余地啊！
也罢也罢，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。那本大师今天就舍了这身清誉与道行，只是我年事已高，身体不如壮年，还需要一些助兴之法，方能引动全身的阳气。那接下来便看你的诚意。那我们开始吧。什么？菲菲，放肆！你们到底是什么人？竟敢擅闯禁地，别拍了！搅扰法事，害人性命，你们担待得起这个责任吗？老色鬼，你个混蛋！芊芊别动手，是我自愿的，是我求大师的。自愿？菲菲，你疯了？是不是他威胁你？他是不是拿小姨的命威胁你？你怎么这么傻呀？现在我们都在这儿，既然我们来了，没人敢欺负你，你别怕。你们出去吧，求你了。这是我自己的选择，是我的私事。菲菲，是不是他告诉你，只有用这种龌龊的方法才能救小姨的命？我的傻妹妹，这种鬼话你也信？他根本就是一个禽兽。我当然不相信，但是刚刚在外面，我妈妈的反应他们都看到了，只有她能控制，只有她能证明蛊虫的存在，这都是真的。就算是蛊虫，难道只有这一种方法吗？我看他根本就是在用蛊虫演戏，骗你现身。蒋女士，是我早已说明，方法我告知于你，这次选择的权利也在你，是你觉得你妈妈受苦，你甘愿为其牺牲。现在呢，你的这些亲朋好友竟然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，阻你救母，哼！罢了，你们的因果我不想沾了，未来你也莫要来寻我。还有，你妈妈的命我救不了，我也不敢救。我们走。大师留步，大师别走。婉儿，你们出去吧，算我求你们了，出去吧。我知道你们关心我，但你们不是我，你们理解不了眼睁睁看着自己妈妈受苦，但无能为力的感受。菲菲，我只想让她好好的，我只想让她活着。菲菲，如珠走盘，你有孕了？现在不是说这个的时候，解决眼前的事。菲菲，他就是无名，我跟你说过的神医，小姨的病他一定有办法治好的，比这个禽兽强10000倍。哼，神医？苏婉，你昏头了吗？刚刚在外面，他被保安像垃圾一样赶走，现在全网都知道他是一个骗子，你跟我说他是神医，你能不能清醒一点，不要在这里胡搅蛮缠了。乳臭未干的小子，毛都没长齐，也敢妄称神医？哼！你读了几天的医理，你又识得几味药材，简直是滑天下之大稽。
没时间跟你们这些无名小辈在这玩耍。我们走。想走？干什么？不是，明哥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呀！小黑满身是毒，不想死就别动。明哥，你快救我！明哥，好，阁下，你直接下黑手，此事就不能善了了。善良？你处心积虑做局害人，用邪术操控蛊虫，威胁女子，做这种禽兽不如的事，你也配说善良？说八道，荒坑小儿竟敢辱我，找死！明哥，坏老头这外面邪道，我受不了了。临兵斗者，皆阵列前行。师傅，住手！我们行医之人，没必要做义气之斗，要比，咱就比斗医术，如何？怎么比？很简单，你们谁能救得了这对母女？输的人不只要跪下磕头道歉，更要自断一臂，从此不得行医。可敢？你这算什么医治？你这是耍流氓，算什么大师？哼，只要能治病救人，管他什么方式。但是在邪恶之人的眼里，才会认为我的方法邪恶。哼，谬论！今天就让你看看什么是神医。无名，看你了。好，我跟你比。菲菲姐，无名，他怎么了？无妨，一些见不得光的小手段罢了。我就说你这小辈不行吧？啊，这子母蛊可是来无影去无踪，啊，它还能溶于血肉，那不是什么人都能逼出来的。小子，你输了。如果你现在给我跪下磕头，我可以考虑不砍你的胳膊。他输了，你也没赢，想让我姐夫给你下跪，做你的春秋大梦去？怎么？众目睽睽之下，你们想耍赖不成？这个赌约可是他亲口应下的。耍赖又怎么样？对付你这种老淫棍，有什么信用可讲？愿赌服输。无名，明哥，我来处理此事，我能摆平。我只是说愿赌服输，但是我何曾输过你？小子，你都到这个地步了，还敢嘴硬？难道你还有别的办法吗？办法，我有的是。明哥，这什么东西啊？这，我灵魂都在颤抖啊！真是骨。师傅，不可能，母蛊被灭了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你是怎么做的？多行不义必自毙，养蛊害人，终害己。小子，你以为你有点本事就能小瞧本大师吗？鹿死谁手还不知道呢！哼，去死吧！
没事吧？死不了，你先救他们吧。我姐呢？无名，快去救我姐！我姐她怀了你的孩子，我姐不能有事儿。无名，你刚刚成功了吗？我妈妈还有救吗？把它吃了。你的腿好了，宝贝，你辛苦了，妈。菲菲，辛苦了。你不问问我是谁？抓你来做什么？你要说，自然会说；你抓我来，自然不会是好事。你倒是有些见地。现在本座后悔没有早点把你练成妹，白白便宜了无名那小子。你是鬼臣，不错，也是曾经的天意。不过那都是过去式了。你抓我来，是为了对付无名？你想用我和孩子威胁他？你可是我精心布局中一颗十分重要的棋子，养你多时，还未来得及亲自采摘。虽然可惜，但可以借你之身破了无名元阳，损他道基，也算是小有收获。只是让我没想到，仅仅一次，你就怀了他的孽种，这招真倒是意外之喜。无名薄情寡义，身边美女如云，你指望用我和一个未出世的孩子威胁他，你不觉得可笑吗？你也是有头有脸的大人物，为何不堂堂正正的打败他，续写一世的传奇，非要用这种下作的手段，真是令人耻笑。哼，你对吴家传人的深不可测一无所知，更不懂子嗣血脉对吴家人来说意味着什么。我曾有无数次机会对无名下手，但都让我按住了，因为我觉得还不够稳妥。无名此人气运诡谲，底牌层出不穷，如果不能做到一击必杀，斩断他所有生机，势必将会后患无穷。而你和这个孩子，就是撬动他坚固城堡最恐怖的契机，远比我亲自动手更稳妥。你这些阴谋诡计我不懂，但我懂人性。说这枚鬼针对你们至关重要，那他绝对不会拿来交换。就算换作是我，我也不会做这种愚蠢的选择。你打错算盘了。你很聪明，也很硬气，只是可惜了你这身皮囊和血骨。
我不喜欢傲气的女人，因为那往往代表愚蠢和不自量力。鬼辰，你这个藏头露尾、只敢躲在阴暗处算计的小人！有本事杀了我，给我个痛快！无名根本就不在乎我，他也不在乎这个孩子，你打错算盘了！你这个老不死的，你去死吧！杀，当然要杀，不过要等你把无名引来，我将他碎尸万段，然后当着他的面再送你们母子团圆上路，那才叫圆满。是杀了我，杀了我！无名，你别来，别来！无名，你来得慢了些。你的妻儿现在命悬一线，如果再不施救，天人永隔。无名，你当真以为我会让你这样安心施救吗？阎罗十绝之日，我降临。无名，我们非亲非故，你不用救我。就算有了孩子，你也不欠我，也不欠这个孩子。你走吧，我说的话你听不见吗？我又不是你的谁。你是我孩子的娘，是我有肌肤之亲的第一个女人。就凭这些，我不允许别人伤害你们。哎，不！鬼真之力，强行激发潜能，不仅消耗根基，将来的路也会就此断绝。你错了，我5岁便引气入体，7岁八脉畅通，真元如海，生生不息。13岁，为了封印我体内这股可以撑爆自身的力量，我以身为牢，锁我经脉，封绝气海。今日，鬼真之力并非为了激发潜能，而是释放。不，这不可能！金针破魔。我妹妹在哪儿？无名，你确实是无师一族最强大的人。不过，如果我将阎罗十诀炼至大成，我未必不能击杀你。别废话，告诉我，我妹妹在哪儿？我本来想用你妹妹当最后的底牌威胁你，如果你永远找不到她，
你会不会更痛苦？这辈子都别想再见到他！吴氏一族的血脉绝不能流落在外。你和苏家的婚姻势在必行，爷爷知道你一心悬壶济世，无暇顾及儿女情长，但感情可以慢慢培养。这婚必须结，为了家族，也为了那未出世的孩子。亲爱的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就是一家人了。我不知道你开不开心，反正我很开心。你好粗鲁啊！我穿成这样不是为了给你惊喜吗？我跟你姐姐结婚，你穿成这样干什么呀？怎么不合适了？哎呀，姐夫，我这不是你贴心的小姨子吗？我甘愿陪嫁还不行吗？只要你点头，你今天就娶俩。以后你左拥右抱，齐人之福。哎呀，你别胡闹了。算了，不逗你了。我姐说跟你结婚，她只能穿中式礼服，所以我就穿了这一身。怎么样？好不好看？你敢说不美？我以后可是要给你穿小鞋的。哎，明哥，什么情况？这新婚之夜不会要上演姐妹情深、大被共眠吧？我看你这条腿啊，该缝缝了。啊？哦，那个，外面还有好多客人，我先去招呼了。无名，好久不见，恭喜！感谢你来参加我的婚礼。婚礼我就不参加了，我是来送礼的。当初我们的约定永远都算数，我永远都是你行医路上的助理。师尊，师尊，惠子阿姨和美代子阿姨想让我给你递份礼物。有礼物？他们还让我给你带句话，说你师父不是个不负责任的男人。你说他们奇怪不奇怪？师尊，你当然是个负责的男人了，对不？师尊，你怎么了？婷婷，没事在救阿姨晕倒的时候，有没有发生过什么奇怪的事啊？奇怪的事儿，那倒没有。就是质子阿姨、惠子阿姨和美代子阿姨好像都对你特别的热情，都轮流进去照顾你，说什么你需要敬让什么的，而且还不让任何人进去，就连我都不能进去。他们对师尊你可真好啊！我……哦，对了，还有钱钱姐姐、小琪姐姐、芊芊阿姨、金雀奶奶，还有好多人。你先等我想想。吴先生，良辰美景，不与我共饮一杯合卺酒吗？夫人有孕在身，不宜饮酒。一杯而已，你看起来不太高兴啊。也对，这结了婚就得斩断那些莺莺燕燕，
你现在反悔还来得及啊！真的？你敢？哎，婚前既无莺莺燕燕，婚后更不会。夫人不要给自己自找烦恼。算你识相。既以结发为夫妻，自当白首不相离。我无名言出必践，此生不负。我苏婉此生愿与君携手，共赴白头。怎么了？一杯而已，怎么有点晕啊？你坐下。还有我，春宵相客10千金，我来帮他做房。哎，怎么样，明哥？我这呕心沥血制作的《中华道义笔记》，以你为原型啊，是不是看得荡气回肠，回味无穷啊？哎，特别是大被同命啊，不是我的意思是阖家欢乐那一部分啊，那简直是我的神来之笔啊！我都没好意思说你。道要一心一意，这爱也要一心一意。你收收你那花花肠子吧。我是一心一意啊，只是明哥，我比较善于发现女人的美。一天天就会油嘴滑舌。今天还有针灸课，学生们该到了。走了。哎，不是明哥，我这书里的每个女孩都挺好的呀。苏婉，高冷女霸总；野田智子，霸气果断，财阀继承人；野田美代子，哎呀，那简直是日式苏妲己啊！苏浅浅，刁蛮女大学生，活力四射；嘿嘿嘿嘿嘿嘿，惠子，温柔贤惠；小琪，英姿飒爽；王芊芊，赌场美女老板娘，魅惑众生；阿姨，忠心护主，美女杀手；柔柔，那是我的，那就更不用说了。这配置简直一夜成名啊！哦，对了，还有钟南山，诗仙女祖师。仙女下凡啊！无名何在？哇，原来真的有女祖师啊！哦。Yeah. Yeah, 前路漫漫，我自不凡，中华风骨名不虚传。人心在手，不畏艰难，一身气场名不虚传。前路漫漫，我
我自不凡，中华风骨名不虚传，人心在手，不会艰难，一身气场名不虚传。曾经被感情被当作笑谈，说我太天真走不到顶端，冷嘲热讽随便打满评判，我埋头修炼把实力全部拉满。王位文界藏着千年的胆，就此浮上扛起人间的难，为人人以这一生当作底线，不玩不归，这是我的脸面。从低谷往上打破所有偏见，曾经小看我的现在全部看见，不用谁来捧，不用谁来称赞，时间给我答案，我靠念名不虚传。前路漫漫，我自不凡，中华风骨名不虚传，人心在手，不会艰难，一身气场名不虚传。前路漫漫，我自不凡，中华风骨名不虚传，人心在手，不会艰难，一身气场名不虚传。我守着初心，也握着勇敢，能抚平伤痛，也能护我河山。不怀虚的人设，不搞阴的盘算，真东西在身上，气质自带果断。善良不是软弱，是我最强悍的铠甲，骨气刻在骨子里，谁也别想压下。你敬我道义，我害你肝胆。你若来犯，那就别怪我太干。从无人相信到人人惊叹，用下动手画比喻，眼看承载，真打在我身，大义在我肩。这一路走过来，我派定名不虚传。一的是伤痛，受的是假果，温柔给苍生，锋芒对险恶，收获多少冷眼，走过多少曲折，一生中华二郎，从来不会褪色，不必张扬，不必多言，我站在这就是经典。前路漫漫，我自不凡，中华风骨名不虚传，人心在手，不会艰难，一身气场名不虚传。前路漫漫，我自不凡，中华风骨名不虚传，人心在手，不会艰难，一身气场名不虚传。